豆瓣评分7.2分，只有两个主角和一堵墙的电影。本期力哥带来电影《生死之墙》。2007年，伊拉克战争接近尾声，重建工程开启。沙恩和艾伦是美国狙击队的队员，他们在一天前奉命来到沙漠处调查一个敌方的狙击手。这个狙击手十分神秘，常杀人于无意之间，就连建筑工人也难逃一难。沙恩和艾伦于是在这个黄沙遍野的地方趴了整整20个小时，守着也许根本就不存在的敌人。沙恩终于藏不住了，他觉得敌人肯定藏不了那么久，就想去对面那堵墙后拿回无线电请求撤离。在艾伦的望远镜排查下，他走到了空旷的地方，那里毫无掩体，但是离墙很近了。然而这时一阵风沙模糊了艾伦的望远镜，艾伦也站了起来擦望远镜，这下子两个人都暴露了。一直藏着的对方迅速开枪击退了沙恩，为了不坐以待毙，艾伦也不得不离开驻守地，以蛇形走位跑过了那段距离。即使他跑得很快很曲折，对手还是击中了他，他强忍着剧痛才冲到了那堵墙后。他不停用对讲机呼叫着沙恩，想让他快给自己止血，但是沙恩却一直交代着遗言，不一会儿就一动不动了。艾伦只能靠自己，他一遍又一遍地呼叫着无线电，却得不到回应。在给自己止血晕过去后，艾伦被对讲机里的声音唤醒了，他以为那是部队的回应，便诚实地交代了自己的情况。可当听出了对方的奇怪口音和听到了对方要求自己对天开枪的要求后，他明白了这是对方在用沙恩的对讲机戏耍自己。利用和对方谈话的空隙，艾伦用爆炸间隔和子弹角度大概算出了对方的位置。在一个离自己1500米的地方，对讲机的人还在不断地说话，他说自己只是一个伊拉克平民，不相信战争已经结束了，也不相信那些来建设管道的工人们。他让艾伦也说说自己或者迪恩·沙恩的故事，不然就打爆沙恩的头。迪恩是艾伦前不久战死的伙伴，但是艾伦并不想说起他，艾伦只能跟他有一句没一句地交谈着。对方对他的生活很感兴趣，艾伦却一点也不愿意说。在他看来，对方只能是个变态神枪手，因为他对自己打了3枪，一枪打破了水壶，一枪打坏了天线，一枪打到了膝盖上止不住血的血管。对方还说他躲着那堵墙原本是学校的一部分，是美军毁了一切。艾伦则计算着对方的子弹数，推测着他的步枪型号，发现他的位置应该在垃圾堆里，而且他其实受过美军的培训，只是如今反过来对付美国人。对方大方承认了，接着喋喋不休地让他再说些敌人的事情。艾伦累极了，慢慢睡着了。一会儿过后，风沙袭来，他又被渴醒了。他冒死冲出了墙，拿来了一个尸体旁边的背包，好歹喝了几口水。对方显然什么都看不见了，但是只是开枪示了威，没有打死他。他还在对讲机里念起了爱破伦的诗，告诉艾伦自己曾经在美国学过英语，后来回到了伊拉克当老师。让艾伦燃起希望的是，沙恩没有死，他告诉沙恩对方藏在了垃圾堆里。沙恩用反光镜小心地查看了方向，慢慢地想要拿起枪，艾伦却不断地跟对方说着话，想要转移他的注意力。但是艾伦注定不是一个好的辅助，就像害了迪恩，他也害了沙恩。他对沙恩说的话不小心被对方听见了，沙恩还没来得及开枪就被杀死了。艾伦崩溃了，正如对方一语中的那样，自己之所以战争结束了还留在这里，是因为是自己失手害死了迪恩。他原想永远守着这个秘密，光荣地回家去，但是他做不到。他跟对方坦诚地说出了这个秘密，对方却没有动静了。艾伦趁机换好了天线，联系上了总部，却发现自己的无线电早就被对方占用了。他一直在冒充着美方，先是冒充建筑工人叫来安保，再冒充安保叫来他和沙恩，为的就是多杀一些人。艾伦绝望了，他静静地趴在地上，直到傍晚一只乌鸦来啄他的伤口，他才醒来。对讲机里已经没有对方的声音了，他便用木头和绳子勾来了沙恩的枪，准备回击。这时后方也出现了来支援的直升机，为了引起注意，艾伦干脆把墙推倒了，毫无掩体地开始攻击垃圾堆。垃圾堆一开始还有炮火，后来就安静了，他以为自己打中了对方。可等他上了直升机，垃圾堆又传来了枪响，这次对方击落了整架直升机，里面的人生死未卜。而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不得不说，这是一部成功的影片，极低的成本，不到5个演员，一堵简陋的墙却撑起了好几条故事线。不管是为了学生们复仇化身神枪手躲在垃圾堆好几天杀死数十人的老师，还是总是不小心伤害队友的艾伦，这部影片都能让我们真正的思考战争本身，而不是讨论战火的真假和场景的逼真，因为人和思想才应该是影片该有的核心。那么今天到这啦，我是力哥，月作灯盏，照亮你心。